着你這個壞人有什麼的吸引？殘酷至此，更讓我想靠近，甚至要換個別人，還是有人如同前世欠下你的吻，還怎麼敢怒憤？已習慣親朋好友問我，怎會為你等？學會講只因這種狠，深得我心。喜歡你讓我下沉，喜歡你讓我好，能持續獲得糟蹋亦滿足。喜歡你待我薄情，